赛红秋，浔阳集景，元周德清。长江万里白如练，淮山数点清如电。江帆几片急如箭，山泉千尺飞如电。晚云都变露，新月出雪扇，赛红一字来如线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万里长江犹如一条长长的白色绸缎伸向远方，淮河两岸青翠的远山连绵起伏，几片白帆箭一般地驶过了江面，山上的清泉从高耸陡峭的悬崖上飞奔而下，仿佛迅捷的闪电。晚云弥漫凝成晶莹的露珠，新月半圆犹如扇面，从塞外归来的大雁在高高的天上一字排开，宛如一条细细的银线。